由于我这样做，我的小孩可以一觉到天亮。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别忘了点个爱心，还有追踪我。最近秋冬天气变化大，温差很明显，小朋友也常常咳嗽，晚上一直咳睡不着，让父母也跟着烦恼。今天教你3招对付咳嗽的小秘诀，保准小孩咳嗽减少一觉到天亮。第1招，自制咳嗽糖浆，只要洋葱、百里香加水盖过，煮15分钟之后过滤倒出，加入蜂浓的蜂蜜，搅拌均匀就可以咯。天然无添加的咳嗽糖浆就完成了，记得只适合1岁以上的小朋友使用哦。第3招，洋葱助眠法，把洋葱切开放在小孩床旁边，记得要等到小朋友睡着之后再放，避免味道太浓让他不舒服。小美肌加上2汤匙的海盐，开启 Varoma 速度1，持续40分钟，也可以加一点小菊花一起蒸，让空气不止湿润，还有淡淡香味哦。以上3招真的对我家小孩超级管用，特别是第2招，虽然洋葱的味道有点臭，但是效果超赞。希望我的经验也能帮到你们，让你们的小朋友秋冬不再被咳嗽困扰。